亲爱的天父上帝，我们感谢你，给我们及我们的家人平安的一年。今天是春节的礼拜，有些弟兄姐妹返乡与家人团聚，无法前来，求主一样保守他们在每个地方。在新的一年里，每位弟兄姐妹都有自己新的愿景、新的方向，求主带领成全。我们也求主在新的一年当中，让我们的生活更简单、更健康，让我们的环境少一点污染，垃圾少一点，节约能源少一点，让我们珍惜上帝赐给我们的资源，留给我们后代来使用。求主给我们简单的作息，让我们能够节约不过度，让我们的衣食住行需求能够不过度，我们的小朋友也能够没有太多的零食与偏食。求主让我们在新的一年里能够得到更多的学习，让我们从这些学习中获得更多待人处事的智慧，解决问题的智慧。我们在教会的事工上得到更深的造就，来帮助别人解决困难，在生活中、工作中实践上帝的真理。我们这样的祷告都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门。我们接下来看圣经，今天的圣经有2段。第一段是在但以理书1章8到21节。这一段比较长，就我来念吧，就是立志过好年。好，今天我们大家聚集在这边，有的人可能已经回乡去跟家人团聚有的可能跨年昨天有没有很晚睡觉还爬不起来的所以你们这一群都是有福气的人，跟你隔壁人说，你是有福气的人。你是有福气的人。好，我们有福气，在一年的刚开始的早上，我们就来教会来亲近神了好，那牧师用了一个题目叫立志过好年。好，立志过好年，它一共有几个动词？立志过立志过那好年呢？好是那个年的应该是形容形容词立志过好年。好，那我们就先来看什么叫立志。今天我们看到的2段经文，一个是但以理的经文。好，那但以理的经文开始讲到但以理和他的朋友呢，开始他们在这个王就是养这些非常俊美的少年人的当中呢，然后以后要服侍这个王。可是但以理知道，在他那个环境之下，很多的人都怎么样，都是拜偶像、拜假神的，所以他知道，他如果吃那些祭祀的东西，神会不喜欢所以从但以理1到8节，但以理却立志。好，立志的意思意志在这里的话那等一下我们会来看所以我们从但以理的故事里面，他说立志不以王的善和王赢的酒玷污自己意思就是说他立志要跟这个世界分别为圣。我们活在世界上，但是我们可以活出一个分别为圣的生活，是什么意思？什么叫做我们活在这个世界又能够分别出来？就是说，好的，符合上帝的性质的，神要我们做的，我们去做。但是我们靠着加添我们力量的，就是耶稣基督，就是上帝。我们却可以在这个当中不被这个世界的价值观或很多不好的事情来影响。所以第一个但以理的故事，他讲的是他立志告诉我们立志要与这个世界来分别让他过一个分别为圣的一个生活。好，那分别为圣的生活的时候，会得到会带来怎么样的一个好处？我们看到这个委办就是管理这些少年人的人他说怎么可以？等一下呢，
些少年人养得白白胖胖其实在当时好像养什么那个猪啊羊啊没有养得好好的，以后服侍神怎么瘦巴巴的？别国的人看到这个国王会笑啊，你们那个服侍你们的都瘦巴巴，你们国家一定是很穷一定是不富裕。所以这个委办这个管理这些年轻人的，他说怎么可以这个样子如果你们只吃素菜，只喝水，你们不吃肉，不吃这些好吃的东西，万一等一下你们瘦巴巴我怎么跟王交代我会有事情可是呢，他们就极力跟他要求说那不然10天好不好？然后10天以后他看到他们的面貌比用王善的一切少年人更加的俊美肥胖其实那个肥胖翻译意思就是说身体非常的，就是说比他们还要健壮就对了。好，那刚刚艺人跟他在祷告的时候，他有在讲，我们是不是生活可以更简单一点？有时候肉吃太多可能你展现出来的那一个气色搞不好是更糟的但是呢，神所赐的天下万物，虽然有些人是说我们全部吃素是最好的但是我想第一个在圣经里面，他没有说我们全部吃素的一个根据。那我想在这个过程当中，你如何去均衡那如何在现在已经过度使用在肉类上面的一些抗生素一些不好的东西你如何去分辨，用最简单最原始的料理，然后让自己更健康所以在这里我们所看到的就是但以理他们那时候做了这样的事情，吃素菜喝白水，所以他们更加的俊美。其实在这里所讲的并不是只有他吃的比较简单，然后他身体感觉比较健康，而是当他这样做的时候，他知道一个人要容光焕发没有讲过错这句话我常常讲错，容光焕发没有错。好，那像摩西去山上的时候怎么样？下来的时候脸有荣光。所以第二个，当这但以理立志的时候，他其实是立志跟主更加的亲近就是他越加的俊美，就是有耶稣基督的形象荣耀从他身上彰显出来。所以但以理立志跟这个世界分别为圣，立志要跟主更加的亲近。第三个呢然后那个看到过了10天他们的面貌比用王善的一切少年人更加的俊美肥胖。一直到后面的时候呢，到到20节，王拷问他们一切事，就见他们的智慧聪明比通国的术士和用法术的胜过10倍。好，所以呢，他立志要成为一个好的信仰的代言人，就是他是有一个怎么样有见证的生活。所以17节的时候有讲，这4个少年人，上帝在各样的文字学问上赐给他们聪明知识，但以理能够明白各样的意象和梦兆。所以我们就知道，当但以理立志是在神的面前的时候，神就让他跟这个世界分别为圣，神让他能够更亲近他，然后他也能够让但以理成为信仰的代言人。可是这些都不是神怎么样要求他，而是但以理愿意这样做。所以弟兄姐妹，我曾经有那个高年级的小朋友问我说，神为什么不把我们都变成好人就好了不把我们变成好人就好了为什么要有这些坏事呢？他让我们每一个都好人，我们就快快乐乐。好，请问，所以有一个很有名的人，你们都知道爱因斯坦。你知道他小学的时候就有跟老师辩论过吗？老师跟他说，世界上所有的一切都是上帝创造的，所以上帝也创造了恶，对不对？全部一切都是上帝创造的，所以上帝创造了恶。当他还小孩子的时候，他怎么回答那个他们老师？他说：“老师，世界上有没有光？有光。那暗是被创造的吗？有了光，那暗是被创造的东西吗？”然后他跟那个老师说：“其实暗是什么？光的缺乏。”所以那个爱因斯坦就跟老师说：“上帝并没有创造恶，
但是当你选择不去行善，不去爱这个善的时候，你就是变成善的缺乏，善的缺乏行出来的就是恶事。好，所以这个不是上帝创造恶。好，我们不要想说，那这个罪恶啊，这些都是神所创造的。爱因斯坦在国小的时候，就会用这样的一个很逻辑的方式跟他的老师那个辩论你有人把它拍成那个一个短片，在 YouTube 你们只要打爱因斯坦还是善的缺乏，大概都可以看到这样一个影片它的叙述了好，所以在这个当中的时候，我们就知道说，神要我们立志，但这个立志是什么？是在我们自己愿意这样去做。当你愿意的时候，你没有办法，那可以去努力。就像男生女生要结婚的时候，都会说什么？结婚的时候，我愿意3个字，对不对？好，我愿意以后有没有从此就幸福快乐？婚姻里面会不会遇到很多挫折？但因为我愿意里面就是包含了我用心去经营，我愿意投入更多的时间等等所以但以你立志的时候，意思就是说这件事情是我心甘乐意，我想要这么去做，但是上帝我可能不够，你要来帮助我所以在神的面前立志，它有一些的意义。第一个，他就告诉我们说，我们愿意交出生命的主权。我们生命的主权有2样最困难：顺服跟谦卑。所谓的顺服，就是说，当这个是在神的原则下要去做的事情的时候，有时候你可能跟你的生命、你的生活很多的抵触，但是你要或者不要，你要这样做还是不要所以我们今天看第2处经节，腓立比书2章12节说：这样看来，我亲爱弟兄，你们既是常顺服的，不但我在你们那里，就是我如今不在你们那里，更是顺服。好，这句话所讲的就是顺服这个功课是生命当中不断的操练。当腓立比这些弟兄、这些姐妹的时候，他们被教导了以后，当保罗离开这个地方，他们还是成为顺服的一群。他们没有因为这个人离开了他们就不去顺服神所以顺服的另外一个就是谦卑。你要如何能够顺服？最重要就是说，你看神比你大，你不会自己想去做神。你看神比你大，当你谦卑的时候，你知道自己的不足的时候，你就会去顺服说：是神，我知道这是你在我生命当中要做的事情。所以在神面前立志的意义就是说，交出生命的主权交出生命的主权。那第2个，表明对神的信心以及是有盼望的。当你愿意顺服的时候，可能前面很多看不到，但你愿不愿意表明对神的信心和你是有盼望的？所以当你立志的时候，你知道很困难，你知道可能没有办法，但是正因为你相信那一位神会支取所有，会让你向他支取所有一切你所需要的所以在你立志的这一刻的时候，就表明了你对这个神是有信心，是认为是有盼望，不管在什么时候，神绝对不会离弃。第3个，当你立志的时候，是愿意为自己的生命负责。当你立志，就表示我下定决心要做这件事情，它需要花很多的时间，它需要花很多的精神，它可能需要非常大的毅力，你才能够在那边完成。但当你愿意立志的时候，表示你愿意为自己的生命负责。回到但以理的故事，如果这个但以理不立志，他可能在那边喝那个酒，吃那个东西，然后跟这一群人就混在一起。好，所以为什么后面王考他们的时候，他们会比其他的人聪明然后胜过10倍，就是因为他们敬畏神。而圣经告诉我们，敬畏神就是智慧的开端。所以我们愿不愿意在神的面前立志，交出我们生命的主权，表明我们对这位神是有信心、有盼望的。
我们愿不愿意立志说，是啊，神，好，我愿意在你面前立志，因为我要为我自己生命负责。腓立比书2章13节，他说：“因为你们立志行事，都是上帝在你们心里运行，为要成就他的美意。”所以在神面前立志，表示这个信仰啊，你可能在老师面前你说：“哦，老师，我给你一个承诺，我以后要做什么？”但是什么是在神面前立志？就是我们愿意神在我们心里设立宝座，所以我们立志行事所行的这些事情，都是神要成就他的美意。我们立志以后，神要成就他的美意，什么意思？就是他就要开始大大的使用你，让你成为别人的祝福。所以在新的一年，我们愿不愿意立志过好年？在神的面前立志，在我们的家人面前立志，在你自己的生命当中去立志说：是啊，我要过如何一个生命？愿每一个弟兄姐妹，就如同主耶稣说的：“我来是让你们的生命更加的丰富。”所以愿新的一年开始，主耶稣丰富的生命在每一个弟兄姐妹的身上都可以得着。我们同心来祷告。亲爱的主，我们谢谢你，过去的日子，大大小小的事情你都看顾。我们虽经过神因幽谷，但一路上却看到你的陪伴。在未来的日子里面，我们相信，就如同你自己所应允的，满有丰富，满有喜乐，满有平安。但求你怜悯我们信心，实在有时候非常的软弱。求你让我们常常看到你同在的记号。愿这新的一年，求你保守每一个弟兄姐妹的家庭、事业、课业、健康等等，都能够得到你丰丰富富的祝福以及带领。愿今年我们在你的面前立志，要成为你合用的器皿，传扬你的福音，让我们成为祝福的出口，让你的恩典能够传达给更多需要的人。谢谢你，祷告奉耶稣基督圣名，阿们。接下来我们来唱圣诗382首，让大家来吟诗，会众请起立。